大家好，我是蔡律师。我们这个视频的题目是免费咨询移民问题联系方式和详细说明。那么我们承诺呢，给大家提供免费的咨询，给我们的潜在客户提供免费的评估。另外呢所有观看我们视频的观众，如果呢有各方面的关于移民方面的问题然后呢可以联系我们，我会给大家提供免费的回答。那为什么呢？对我们有什么好处呢？首先呢，我们也可以更好的了解大家关心的问题，相对来说收集信息，更好的为大家服务。如果是大家普遍关心的问题呢，我们可以录制更多的视频来统一回答。另外呢，这有的会者不难嘛，另外大家问到的问题呢，也往往是有时候有重复的。那么在简单的这个范围内，力所能及的程度之内，我们也可以免费的帮助大家，是吧？有这么一个平衡。那么具体来说怎样做呢？这个视频给大家讲到联系方式详细说明，希望呢你可以给我们发 email， 会给你及时回复。如果说我不会用 email， 或者我很不方便用 email 呢，我们想大概也不至于，是吧？中国很多时候你要用手机，要专门下载安装这个 app， 是吧？叫 app， 然后呢相对来说发一个 email 应该还是比较简单的。那有的说我们用微信来联系可以不可以啊？这个我们大部分情况下，尤其是对问简单问题的，不加个人的微信，因为不方便。比如说呢，微信不方便查询，是吧？搜索，然后呢，你这个微信里面的附件这个文件呢，很快就过期了，也无法保存打开，不方便。我们有我们的微信公众号你可以看一下。那我们提供什么样的免费评估呢？还有免费的解答问题呢？比如说我是否能够申请，我有多大把握这个申请能得到批准，那我什么时候可以开始我的移民绿卡或者签证申请，需要多少费用，然后要怎样做准备。然后我们也会回答常见的其他问题，比如说签证状态，我的签证问题怎么解决，J1豁免问题，然后申请的时机选择问题或者申请遇到麻烦，我自己有什么特定的背景或者需要选择申请的种类，此前申请被拒等等。那不管是 I-140 I-485还是签证身份转身份延期工作签证其他签证亲属移民等等像前面都提到了这些呢，我们都可以给大家提供免费的简单的咨询。然后强调一点呢，建议不要给我们直接打电话那有的人说觉得不能马上和律师通话感到不爽，这个呢希望可以参考中国的比如三甲医院，是吧？你可能很着急，但也不可能说我从医院里一下直接冲到医生面前提问来给我诊治，其他人都不要管了是吧？一般你也先需要挂号，需要联系预约，是吧？如果有紧急问题呢，你给我发 email， 里面讲到说你情况很紧急，我们也会尽快的回复解答，是吧？如果没有很快解答呢，那多半是因为问题不够紧急。比如说我刚到美国，很想要绿卡，好着急好着急，夜里睡不着觉，这个呢相对来说恐怕不是说客观标准评述紧急的问题。那么以上呢是我们提供的免费咨询，咨询什么样的内容，什么样的方式等等。如果有更复杂更具体的或者后续的问题呢，那我们可能需要收费那么怎么付款怎么收费呢要根据时间和具体问题的复杂程度，是吧？比如说安装一个心脏支架，不能说这个材料好便宜，我只付材料的费用，是吧？还有人工费那么具体的怎样付款，我付款以后什么时候能约到这个谈话同样你给我们发 email 我们会解答。比如说你可以在电话上用信用卡付款，当然了银行要收一个额外的费用然后呢你也可以通过一个叫 Zelle， 是吧？ Z-E-L-L-E 这个呢各大银行都有这么一个 app， 然后呢免费的快速的方便的然后呢用我们的 email 就可以完成付款。Again 呢这个 email 地址是吧在图上就有。那么这个是收费的咨询。如果是更复杂的问题，比如说我要办这个亲属移民我要办 EB1NIW 申请，那我不可能在电话上面一点一点从头到尾的都讲到我们有单独的视频专门讲这些内容，你可以看一下。然后有特定的问题呢，我们可以先提供免费的评估，然后呢我们可以通过 email 免费解答你的问题。如果要我们来办理呢，那我们需要签一个申请的合同要收费。那么你此前付的咨询费用呢，可以算到已经付的费用里，抵扣这个律师费
那具体怎么签合同呢？给我们发 email， 我们会给你详细的说明解答。如果说你不在我们律所所在的美国首都华盛顿地区，我们的客户来自全美各地，全世界各地，你在其他的州，在其他的国家都可以，比如我们也有很多客户从中国直接提交申请得到批准的。如前面提到，我们对一般性的问题提供免费咨询啊。同样的问题呢，如果你发 email， 我就一般往往能够免费的解答。如果打电话呢，我们往往就要收费了，因为我们时间有限，发 email 呢可以在更灵活的在 available 的时间做出解答。好，那我们这个视频讲到的是免费咨询移民问题联系方式和详细说明，谢谢，希望能够帮助到大家。